看就知道是玩魔兽世界。哦。哈哈哈哈哈。就比较有野心一点的感觉。哦。的感觉不一样，他们那个狂野就是有感觉。所以你要打扮出狂野。狂野的感觉。哇。天赋形象。那应该就是一些动物。对。对。跟美界女孩啊。可以刚好从堕落出来嘛。对啊。森林。一辈子都这样森林。哈哈哈哈。是的，我比较想打造出一种带有比较有点 fashion 跟 sense 的一点感觉。对，我想说，男人宅在家里打 online game 的话呢，他面对出来的对象，应该在想象中会有很大差异，一定要让他感受到不一样。怎么会从网络游戏电脑里面跑出来这么一个可爱纯真的少女？文字色应该哇，我好看吗？他们体育不叫了。我就要颠覆文字他现在既有的形象。你觉得他怎么？你是在网上玩那种什么街舞的那种线上游戏？哦，没有独尊。对，他在做可能就是像玩礼服之类的。他跟 online 还在玩接龙。太可以了，我要打超球。所以需要颠覆一下。对，形象大扭转。然后大牛怎么讲？宰猪宰到这边了。好，直接挑衣服了。来喽。好的就去换，好的就去换。小月害怕穿到怎么样？害怕穿到就是很紧绷的。对，你知道不好看，那个身形会不好看，都是老掉，而且我的脸是一副很老，如果我在家里人成熟衣服就变得更老。哦。那是挑好了吗？小杰咧，小杰平常有什么衣服自己觉得绝对穿不得的？我觉得，因为我很怕热，所以我很害怕夏天穿冬天的衣服。哦，对，而且模特都要这样。对啊。超恐怖的，因为我会成为那个水水怪。哈哈哈哈哈。流汗。你平常穿着是怎么样？平常穿着，反正就不会太露啊，一定是。应该以可爱和运动为主。可爱运动。对。你有没有尝试过性感类似？没有，但是我觉得我接受度很大，就是你要我扮丑，要扮性感都可以。但搭在我身上就是怪啊，是好笑的。真的假的？好啊。自己当贴心在处理。我有一套猫女的妆容。好想看哦。豹纹真的是豹纹，嗯，我穿身上我会觉得好痒，豹纹也可以穿得很时尚，可怕。啊，今天这叫豹纹吗？我这是乳牛啊，不是豹纹啊，豹纹，这种正常。你家的乳牛？豹纹，豹纹不是还要再深一点吗？我只觉得它是牛啊。哇，长斑了，我都没。小心好吗？好，没观众。哦。小心现在要出来见网友了，来。等一下，你出来的时候呢，就直接走秀，走完秀以后呢，你好好的介绍一下你到底把它打扮成什么样的风格，好不好？